後來繼續來看台北市議員的參選人殷家瑜的競選總部，今仔日成立，伊的媽媽殷曉薇全力甲收聽，講殷家瑜加入到選戰，嘛互中正萬華區目前形成着11搶8的局面，競爭是真激烈，尤其是泛藍的陣營，恐驚這個選票會去互分配。派布條熱國旗，大開支持者發動選。台北市議員參選前，殷家瑜正式成立競選總部，拿出寵物教場，老母殷曉薇也現身收聽。面對媒體正低調，殷曉薇無用替查囝招呼來賓。雖然因為卡在案件，無法度代表國民黨爭取連任，也毋過全力甲查囝殷家瑜鬥相共參選。媽媽就是祝福，然後很支持，她也一直很希望可以持續照顧這些，她一直以來長期生根的這個地方。那我也希望可以用我自己的方式，繼續為這個地方服務。殷家瑜加入政局，也互中正萬華選情出現變數。來看2026合一的大選，中正萬華選區選8席，民進黨有2個現金，2個新黨參選，民眾黨5個選重新挑戰，國民黨已經現任的3席，也有1個新黨，加上無黨籍現任的議員7立新，也有新黨殷家瑜。中正萬華陷入11搶8局面，尤其泛藍陣營人超幫，恐驚紅分票。泛藍參選有7、8位，民進黨4位，那顯然是僧多而粥少，所以要步步為營。本來選舉就是挑戰不斷，要努力度過難關。我現在每天都在勤走基層，站路口、掃市場，希望多握一雙手，多爭取支持。白營過來走基層，要拼搶下一席。那民進黨看起來繼續樂觀。母親跟女兒都想出來為中正萬華努力，我們是樂見其成啊！大家各自努力，好來爭取為市民服務的機會。兄弟爬山，隨人打拼。殷家瑜雖然以無黨籍參選，也毋過背後有殷曉薇地方當兵的加持，恐驚會影響到國民黨現任議員的勝出。